中国连日大气不稳定，雷雨灾情频传。中国青岛汽车驾驶受困暴雨之中，河南郑州更传出有人因为电线杆漏电不幸丧命。那就死了，昨天最少死了有三个人啊。路口那个灯有电了，没了电杆都漏电。洪涝灾情未歇，还有双台接连朝中国直扑。看看这个伞，天啊，连根拔起。今年第四号台风巴比伦20号凌晨以中心最大10级风力登陆海南万宁，监视器直击路树倒塌时压倒汽车瞬间，还有油罐车驾驶受困暴涨河水，经过30分钟抢救，好不容易才脱困。华南地区暴雨成灾，凯米台风接力报道，福建、浙江等地，中国当局也发布防台警戒。据气象部门的预报，今年第三号台风格美可能于明天下午到夜间，在福建福鼎到晋江一带沿海登陆。就怕凯米带来严重农损，福建莆田农民抢收稻谷，浙江宁波渔船也进港停泊，部分客运航线也宣布停运。今年第三号台风格美强度继续加强，最强可达超强台风级。而本港天文台预料，格美登陆之后，路径仍然有变数。香港天文台指出，剃头台凯米路径仍充满变数，不排除可能重演2016年梅季台风，成为台湾的穿心台。呼吁民众仍需关注气象预报，随时保持警惕。三立新闻其他报道。